收看6月3号的火力加油站，大家下午好，我是波林陈立信。大家好，我是韦斌。那我们在这个在去年的生活好评的好声 Family 呢，即将在这个星期日播出第二季。我们的节目主持人、常驻评审和多位参与的分析嘉宾将会在今天下午8:64之好声 Family 的特辑中呢，与大家分享节目录制的点滴。那在我们的这个8:64的节目当中呢，我们会视讯连线所有的飞行嘉宾啊，其中就包括叶俊成啊、王雪晶啊、陈彦慧老师、何云妮老师、林家俊、陈科斌、安妮，还有马嘉轩以及张栋梁的。当然，我们还会有一位神秘嘉宾的出现，所以就一定要留守待会儿3点钟的8:64了。是。那今天呢，我们会跟大家讲，就好一如往常，我们这整个星期其实都这个疫苗有关系的课题啊。是。那今天讲到这个接种疫苗，就是生活习惯方面，这疫苗注射之前以及之后所应该注意的事项有哪些？没错，因为我们相信呢，现在接种疫苗的人也越来越多了，到底该注意些什么事项？我们一起来看一下今天的大主题。近日，我国第二阶段新冠疫苗接种计划和阿斯利康自愿接种计划正进行得如火如荼，使我国距离实现群体免疫再迈进了一大步。然而，接种疫苗后的一些强烈反应和不适，例如发烧、疲劳等，难免让民众对于疫苗的安全性心存疑虑，甚至是恐惧。有者甚至因为害怕接种后的不良反应而抗拒疫苗。接种疫苗前后的注意事项众说纷纭，有者说接种疫苗后需要忌口才不会有强烈反应，但有者说有了那些反应才是有效免疫。种种疑问都使不少人对于接种疫苗感到迟疑，这反而成了我国抗疫的一大绊脚石。那接种疫苗前饮食生活有哪些事项需要多注意呢？中医学上又是如何解析疫苗作用呢？今天就让专家和您一起探讨吧。是的，我们相信很多人在这个接种前呢，都会有稍许的忐忑，然后有一些担心。接种之后呢，会更担心，我什么可以吃，什么不能吃。接又担心，不接又担心，到底想怎样？那我们今天呢，就请到了这位营养师 Alvina 老师呢，跟我们做个连线，那也来跟我们分享一下，接种新冠疫苗之后呢，饮食还有生活得注意些什么事情啊？ Hello， Alvina 老师。嗨， Alvina 老师。主持人好。是，像刚才我觉得这个Pauline 一开场就点到这个重点哦，大家就是很多很多的疑问，而且呢坊间有很多很多不同的传说，就是说打了之后如果有反应，就是说你这个疫苗打了有效，没有反应就是没有效。其实先讲一下我们这个接种前后哦，我们的这个生活习惯，先讲一下还没有去接种疫苗，刚刚要去接种之前应该做些什么。其实接种疫苗前后呢，针对如果是说针对这个新冠疫苗来说，我们并没有说很多研究说我们一定要怎么做才能够确保说我们疫苗不会能太辛苦哈。可是呢，如果根据我们过往的一些研究，比如说针对一些流感疫苗啊、丙型肝炎疫苗啊，它都有一些研究说睡眠跟我们如果有没有喝酒啊、吸烟啊，这些其实都是有很大的关系，都会影响到我们身体的免疫系统跟就是对于这个疫苗做出的一些反应。甚至有一些呢，如果你真的是长期吸烟啊、喝酒啊，或者是有失眠的人呢，可能都会影响到这个疫苗呢对你身体的这个效率。所以简单来说的话，这些不良的习惯就会导致你接种之后的反应有所不一样。我们先来看一下其中一个不良习惯，吸烟好了。那吸烟的话会怎么样呢，老师？因为吸烟的人，其实我们都知道说吸烟对我们的肺部是有一定的伤害的嘛，对不对？所以以吸烟的人来说，他本来他的身体呢就处于就是这种发炎的状态，那发炎的状态呢就会让我们的免疫系统呢变得比较反应比较迟缓，或者说就是他就是免疫系统就常常被打扰的意思啦。那所以当我们注射疫苗的时候呢，就很可能会让我们的免疫系统呢没有这么像正常或者普通人样子这么快的做出这个反应。所以以吸烟的人来说呢，可能他的这个对疫苗的反应呢会跟一般人来说会稍微的比较弱一点，可以这么说哈。OK， 所以坊间说如果打了疫苗没有什么反应，就证明说你的身体的这个抗疫能力是比较低的，这个其实
正确吗？这样的一个说法？可能也不能完全就这么非常笃定的说哦，没有反应就代表没有效哈，因为每个人的身体毕竟还是有点不同的，所以注射疫苗之后呢，基本上呢、啊，每天就是基本上只要是注射疫苗之后的两个星期，以正常人来说，我们的免疫系统它都会已经是学习跟记忆这个疫苗带来的这个效果，所以通常打完。特别说现在我们新冠疫苗是需要打两剂的嘛，对不对、嗯、所以打完两剂之后两个星期呢，通常以正常人来说都会还是会有效的，只是说可能它的这个效率在哪里呢，可能就是因人而异了、哦、OK 好，那刚才老师有提到另外一个就是、嗯、喝酒哦、嗯酒精跟这个打疫苗又有什么关系呢？OK， 因为如果有喝过酒的人应该都知道说我们喝酒的时候会不会比较常去小便上厕所嘛，对不对、嗯、因为它就是导致到说我们比较容易缺水啊脱水，那脱水的情况呢在打疫苗的时候可能就会带来就是因为疫苗可能多多少少都会有一些这个不良反应、嗯、那就会让我们脱水的人呢这个不良反应可能会变得比较严重，会觉得比较不舒服。那还有的就是当我们有喝酒的时候，特别是说你喝的很多，它就会可能有宿醉的情况啊，或者就是会有一些酒精带来的一些不良反应，那就会扰乱了我们的医护人员，他们要辨别说，哎，你现在到底是打了疫苗之后带来的不适，或者是醉酒不舒服，对对对对，所以我们通常都不建议说你要在打疫苗前后啊，都尽量不要碰酒是最好的啦、嗯。那还有一点就是说，我们喝酒来说也是会影响到我们的睡眠，然后也是影响到我们的免疫系统哈、啊，所以这你可以听到说，其实这前前后都是。跟我们的免疫系统有非常大的关系，所以这边来说就是因为喝酒来说对我们的免疫系统也是有影响的，所以所以总的来说就是不建议在我们至少说前后啦去不要碰酒精是最好的。好 Vina 老师，这样子听起来这个咖啡因怎么样呢？咖啡因也是会令到我们脱水跟影响睡眠的、嗯、是不是也不建议如果是针对咖啡因来说的话，虽然我们现在还没有针对这个新冠肺炎做出的一些研究哈，可是跟过往的一些其他疫苗的这个研究来说，的确有一些咖啡因会影响有一些人。可是因为不是每个人对咖啡因的反应也是一样的嘛，所以在这里来说，如果你是有这个顾虑，就是说如果你平常喝咖啡因，它也是会对你的身体有做出一些反应的话，那我们也是可以尽量的避免。可是如果你是那种。对对对，所以在这边呢，就是只要你知道说咖啡因对你的身体是会有一些反应的话，那你就尽量避免就好。OK， 好。嗯嗯，那我也有听说一些朋友啊，他们说在打疫苗之后呢，你要控住一整天，让你自己身体去接受这个疫苗的反应嘛。当然，在打疫苗的前一晚，哎，睡眠也很重要，是不是呢，老师？是，其实不只是前一晚，就是说因为有一些人可能睡眠习惯就是向来可能睡少过6个小时，或者说长期有这种失眠的问题的人呢，他们的免疫系统一般上来说都会比较弱，所以就有研究发现到接种疫苗之后呢，特别是那些缺乏睡眠的人啊，他们只可能一个晚上只睡少过6个小时或者少过4个小时的人呢，他们身体在打疫苗之后，因为我们打了疫苗之后，身体免疫系统它会出现这个抗体，特定的抗体。那这些缺乏睡眠的人呢，他比那些睡好觉的人呢，抗体少了一半。所以我们可以很明显的看到说，的确这个睡眠呢是会影响到我们的这个就是对疫苗的反应的。Okay. 那如果是先天性或者是后天性，他们有这个免疫强弱的人，或者是说正在一些服用药物啊抑制那个免疫系统，或者是正在这个癌症治疗的人呢，这些族群他们的睡眠对他们来说的影响呢会来得更大。好，那 Vina 老师，你刚才一直讲到做一个前后哦，其实我们这个前后到底是几个小时前跟几个小时后？以之前的这些疫苗，他们都是以差不多3天前，然后还有的就是在打疫苗的1个星期到2个星期后的这一段时间。那因为我们知道这个新冠疫苗，它要用2个星期的时间来才会有效嘛，所以我们就以做这个来当成它的一个就是那个时间。对对对， okay. 我们就在这2个星期内尽量的不要去碰酒啊，或者是尽量让自己有一个好的睡眠，这样子对我们的免疫系统都是好的啦。好，这个就刚好像我之前，我因为每年都会去打一剂的这个。flu shot 啊，这个伤风的，对流感的这个疫苗，都一样的原理啊，就是在打了之后10天内，你可能就要特别的注意哈。是，哎，老师，那在打疫苗前跟后，我饮食上是不是也要特别注意呢？是不是要摄取可能比较高蛋白的食物，或者是高维生素的食物呢？
像维生素跟这些蛋白质其实是我们人体每天都需要的一些营养素，来确保我们身体可以正常的运作。那虽然现在没有说特定的疫苗的饮食哈，就是说你前后你一定要吃哪一种食物才能够确保我们的身体可以像不舒服这样子。那当然我们都知道说像蔬菜水果还有一些蛋白质的食物呢，对我们的免疫系统其实是非常好的，也是我们非常需要的，所以可以帮助到我们在特别是说接种疫苗之后呢，让我们的身体可以不要对这个疫苗有这样大的一个反应，让我们身体可以随时的去就是可以让它舒缓这些不良反应啦。OK， 你所谓的不良反应是发炎的反应吗？基本上不良反应就是像刚才前面应该有这个介绍影片，就是比如说就是很像我们一般流感的一些反应，比如说发烧啊、头痛、发烧。对。那如果我吃、就是、这些症状，如果我吃抗发炎的食物的话，会有帮助吗？为什么说抗发炎食物我们通常说对我们的身体很有帮助，是因为其实发炎反应是我们身体的免疫系统的一个自然反应。比如说我们今天皮肤刮伤的时候会有出现红肿啊，又或者是当我们就是有外来病菌侵入的时候我们会有发烧，这是我们身体自然的一个反应。那这个过程是非常重要的，因为这就代表说我们身体呢有在做工去对抗这些外来的病菌入侵者哈。那可是如果我们身体长期都属于在这个发炎的状态的时候呢，对我们的身体就不是一件好的事情哈，因为我们的器官呢可能都会因为太长期的发炎而导致就是有受损。所以吃抗发炎的食物呢，是为了让我们的身体不要长期属于在这个发炎的状态哈，所以就可以帮助到减缓我们这个打疫苗的时候可以带来的一些不良反应。 OK， 那老人家常会说要喝一些进补啦，鸡汤啦，什么猪骨汤之类的，其实这些有没有根据呢？那鸡汤啊猪骨汤这些其实都是属于它的营养非常丰富，因为它都是属于像精华都在里面的嘛，所以它其实里面有也是有丰富的蛋白质跟一些的营养素在里面，是可以帮助到补充我们身体的一些能量。那再加上有一些人打了疫苗之后呢，可能他的食欲会影响，就想象到我们平常伤风感冒的时候食欲可能就没有这么好，那喝汤来说也是一个比较容易入口的一个选择，所以是很好可以帮助在我们打疫苗之后可以帮助补充营养的一个选项。那当然我们还注重的还是要均衡的饮食，我们喝汤之外呢，我们当然平常的一些蔬果啊、蔬菜啊、水果还有一些就是其他的营养呢都是要均衡，这样子的话这些里面的营养素啊、抗氧化剂呢可以帮助我们达到一个更好的抗发炎的作用。可是像我这种吃素的怎么办呢？吃素者的话，当然我们刚才还讲了，就是其实蔬菜水果还是我们一个非常好的抗发炎还有抗氧化剂非常高的食物，所以我们就可以从这些素食者也可以服用的这些、对。所以像这些蔬果啦，一些什么坚果类，这些都可以帮助抗这个鸡汤之类的。是。那老师什么食物或者是什么因素才会导致我们身体比较容易发炎呢？有几种的营养素呢，其实它是比较容易导致我们身体里发炎的哈。那第一个呢，可以说就是含糖饮料啊，或者是甜点，或者是说精致淀粉，只要是这些糖分比较高的食物呢，都对我们的身体来说不是那么友好。就是因为在我们身体里面，它要分解这个糖的时候呢，它会分泌一个这些发炎的细胞因子，就会导致到我们身体容易发炎。那第二呢，就是说可能炸的食物啊，或者是一些像 pastry 这样的糕点啊，都是属于比较多的脂肪。那它可能比较多的脂肪是属于反式脂肪，都是对我们身体比较不好的一种油脂哈，所以它也是容易导致在我们身体里面发炎。那接下来的还有就是加工的肉类呢，它里面呢含有的比较多，就是特别是经过加热之后，其实食物里面都会有一个产物叫做糖化中产物。那这个成分其实就是容易引发发炎反应的一个物质哈，所以这种加工肉类呢，我们也是尽量的少吃。好，那还有另外一个就是不好意思打岔一下，还有一个就是这个生食，像sashimi这些不建议吃，为什么？因为我们都知道说生食有一个风险，就是它可能里面的如果它卫生处理没有这么好，那可能会有引起可能食物中毒这样子的情况。最主要就是因为它可能会影响到我们的这个我们判断这个是疫苗带来的不良反应嘛，所以比如说生食啊、辛辣食物啊，或者甚至酒精，我们都在这段时间尽量避免。大概多久时间呢？
两个星期，主要目的其实对对对，主要目的就是为了避免说万一这些食物带给我们身体有一些不舒服的反应呢，我们会误认成是不是疫苗带来的一个反应。哦，了解了解，是。那我们先休息一下，老师呢跟我们分享了很多，待会儿呢还会跟我们一起破解很多的迷思，我们一会儿见。收看火力加油站，那我们线上呢依然有 Elvina 老师来帮我们破解一下关于这个打疫苗前后的迷思哦。哎，来，最常听到的第一个迷思是，哎，Elvina 老师你还在线上哦？对，啊，还在线上。好，那我们听说这个一些人说接种疫苗呢会导致低血糖，接种疫苗过后会昏眩等等的，其实这个是真的吗？目前为止是没有任何的一些研究报告指出说会导致到低血糖哈，但是为什么有些人可能会打了疫苗之后会感觉到晕眩啊，或者甚至有一些晕倒的原因？嗯，我觉得比较大的可能是因为他们太过紧张。我相信有一些网友们，自己吓自己，他们其实对对对，有一些他们说去打疫苗好像比去生产还更紧张哦，就是太紧张、焦虑导致到他们太过紧张而有一种晕眩的感觉，或者是有些人可能。对，有些人可能去打疫苗之前可能他们也不吃东西，导致可能等待的时间啊就变成说是因为空腹而导致低血糖，不是因为打了疫苗之后，所以通常都建议吃一点东西才去打吧，就让你不会有这种晕眩的感觉。正常吃、正常进食就可以了。是，那当然还有一些人，他们我就是看到网络上说建议大家再去打疫苗的时候呢自己带一罐就是水矿泉水去，那你就不需要在现场找水了，可能等的时间也比较久。有一些人也有说到，打完疫苗之后呢，一直喝水可以减缓这个不良效的效果，或者是反应，是有这样的说法吗？其实这个就跟我们平常如果感觉到自己要伤风感冒的时候，我们也是会尽量多喝水嘛，对不对？其实它是一样的道理哈，因为我们的身体，如果我们有就是喝比较多水，确保自己没有缺水的情况下呢，我们的免疫系统啊，我们的血液循环其实它会处于比较一个良好的状态，这也让我们这个打疫苗之后呢会出现的不良反应也会比较减轻。然后因为比如说有一些人可能打疫苗之后可能真的是会有这种伤风感冒的症状出现的时候呢比如说有发烧啊这样子的话，我们喝水来说也是一个帮助我们身体降温的一个动作啦，所以喝水来说总体来说对于打疫苗前后来说都是非常重要的。 OK， 还有就是一些人说这个打了疫苗之后不可以洗澡甚至不可以运动，那这边我要分两个部分来谈哦，一个是打了之后没有不良反应跟打了之后有不良反应，比如说发烧等的，两者之间都可以洗澡都可以运动吗？其实这些都不会影响啦，都可以正常的洗澡啊运动。那如果你是身体不舒服的话，那你就多休息就好了，不要说认为说不要再运动好了，叫对，不要逞强啦。当然你身体会告诉你现在需要休息你就休息，洗澡运动其实是都可以正常的做的，不会影响。 OK， 那比如说无症状的就说可以洗澡可以运动了哈。那如果是有症状的朋友是不是代表着说他们如果是太累，第一当然不要运动，第二如果有发烧的状况可以洗澡吗？其实是可以的，因为洗澡也是跟我们喝水一样，就是可以算是用物理的方式来帮助我们身体降温哈， okay. 所以其实还是可以正常的去洗澡啊，然后做你应该要做的事情这样子嘛。OK， 好。那再来，有一些可能比较担心的家长啊，或者是老人家，他们会担心说，哎，打完疫苗之后不可以吃海鲜，不可以吃鸡肉，不能吃鸡蛋，这样对不对？对，很常听到这样的说法，其实是个迷思吗？还是说真的不能不要碰比较好呢？因为像海鲜啊，刚才说鸡肉啊，这些可能是一些人对于他们是过敏的，所以这些人当然你本来就有过敏的话，你就不要在这个时候去吃啦。那如果你是本身对这些没有什么过敏，平常吃都没有什么问题的话，那其实它是没有影响的，所以你是正常吃、正常洗澡、正常运动哈。那就是要提醒大家要知道自己的过敏史了。如果说本来就对这些食物敏感的话，那接种之后呢，就不要给、对，就尽量不要去碰它。是，另外一个是营养不良会导致疫苗无效吗？ OK， 营养不良的话，就是如果它是长期营养不良的话，会影响到我们整个免疫系统的这个正常运作哈，所以是有可能的。如果它影响到它的免疫系统，因为比如说像先天性有这个免疫系统比较弱的人呢，他们的免疫系统不会对我们这些外来的一些病菌做出反应，
所以就包括了疫苗。当注射疫苗的时候，其实它的最主要的可以怎么样有效，其实就是因为我们身体的免疫系统呢，它记住了我们这个疫苗带来里面的一些可能是一些我们跟病毒非常相似的这个分子哈，所以当我们的免疫系统记得之后，当未来它遇到同样的这个病毒，它就非常快可以做出反应，可以保护我们的身体。那如果它免疫系统已经是不能正常运作了，那它就已经失去了它这个学习疫苗这个能力，所以就代表说它也对这个疫苗就没有反应，那可能疫苗在这个情况下呢就不能保护到它们了。老师，我想问一下，可以怎么去定义说营养不良呢？是可能偏瘦吗？或者是他本身就知道说自己的身体会很常不舒服等等的？营养不良的话，其实我们可以从他外表来判断，但是更详细的还是要知道说他平常的饮食是怎么样，还有的就是他比如说刚才你说的就是常常可能会不明原因生病啊，这些的话都要去深入的了解我们才能知道的。那第一个如果最容易看得出就是说，如果你的体重是就是你的 BMI 不正常，就是属于过轻的话呢，通常都是营养不良。那关于其他要怎么判断呢，就要更深入的去了解我们才能知道他是不是真的营养不良。OK， 是的，那我们今天非常感谢 Alvina 老师哦，谢谢。那你们就在家里要保重哦。好，谢谢。那我们这边来看一下各国提高新冠疫苗接种率的措施。哎，听说哦，每一个国家有一些特别有效，有一些呢就可能会慢一点点。对，这样子哦，有些要用强的。是，那我们现在来看一下。各国提高新冠疫苗接种率的措施。美国奖励措施，为了早日恢复全面的商业活动，美国各州政府和商家对提高疫苗接种率非常关注。其中，西弗吉尼亚州18至35岁的居民接种疫苗可获得$100的储蓄债券。芝加哥市则准备为接种疫苗的市民每个月举办一场音乐会。此外，纽约自然博物馆在该馆设立了疫苗接种点，民众在接种疫苗后可免费参观博物馆。美国甜甜圈连锁店则让已接种疫苗的顾客免费领取一个甜甜圈。法国简化接种手续。法国为了方便民众接种疫苗，简化了接种手续，并增加接种点，例如提供不同预约网站和手机程序，在家庭诊所、药房和公共场所增加接种点。各社区工作人员更主动致电高龄老人，了解情况与提供帮助。此外，申请接种者可自行选择接种时间、接种地点和疫苗种类，从登记到接种再到留下观察，只需约40分钟便可完成。韩国入境免隔离。韩国政府宣布，从5月5日起，已经完成新冠疫苗接种者，即使与确诊者密切接触，或是出境后再入境韩国时，只要病毒检测结果呈阴性且无症状，即可免除为期2周的居家隔离。免除隔离措施并不针对任何国籍，只要是在韩国完成疫苗接种且经过2周时间后出国的人群即可。然而，来自南非、巴西等变种冠病病毒流行国家的入境者则是不属于免隔离对象。收看活力加油站这个环节呢，非常有趣哦。我个人觉得，因为我们要从中医的角度来了解一下疫苗。哦，少有哦，我们平时哦，这个疫苗也讲的都是西医的玩意儿，对，没错，很少从中医角度来看哦。那我们线上呢会跟我们的大学中医系主任郑建强博士连线。Hello， 郑博士。郑博士你好。Hello， 大家好。是，那郑博士，其实这个疫苗哈，在中医学的这个记载当中，有没有类似疫苗，或者是就是有直接有这个中医的疫苗的出现过？有的。我首先跟大家讲一讲哦，中医跟疫苗到底有什么关系哦？这个是关系是很密切的。我们首先看我们这个一个流行病，我们叫天花，所以在中医面对天花的时候啊，他们也想过一些办法哦。那我们就看到中医用过什么办法呢？其实中医用过的办法包括豆衣法、豆浆法、汗苗法和水疗法啊，这种方式啊，这4种方式呢，来一样的做这种类似疫苗的这种概念啊。
然后我就简单一跟大家解释一下，那什么是叫我们首先看一下什么叫痘医法，就是我发的这个痘啊，我这衣服给另外一个人穿，穿了以后呢，他一样就发这个痘了，他就得到免疫了，这叫痘医法啊。那这个就是，那个豆浆法是什么呢？就是我长了一个泡啊，然后我就把这个泡呢划一个那个划破以后呢，就把那个里面的这个豆的浆啊，再到一个正常的皮肤上划一下，就让它产生免疫啊，这个叫豆浆法。那如果发展更加好一点呢，叫水疗法或者是汗疗法，就用这个豆的浆啊，把它收集起来，那个弄成粉。涂成粉以后呢，就把它喷到正常人的这个鼻腔啊，这个叫汗疗法啊，这是用干的啊。那如果是掺了水以后呢，再喷到人的鼻腔呢，我们这个叫水疗法。但是古人也发现啊，这个有好坏的啊，就说什么呢？这个痘医多不应验啊，豆浆呢比较残忍啊，所以痘医跟豆浆之法呢是不断不可用啊。所以因此呢，在古人这样这个观察呢，发现呢，最好是用水疗法跟汗疗法。这就是中医在面对天花的时候，其实他已经有做出这样一个方法了。啊，非常有趣哦。是郑博士，这样的看起来哦，其实就是等于把生病过的人的这个可能感染的病毒、然后去感染正常的人，让他产生抗体，是一个这样的概念吗？是这样的概念，但是呢，在整个过程当中，其实发现第一种方法、第二种方法，这个是很危险的。因此呢，在中医做这个事情的时候，他们就讲出了一个概念，叫熟苗法。什么叫熟苗呢？就是这个痘啊，经过七次人体的这种连续的这个传代以后呢，使它的毒性降低，然后再作为这种预防的苗去使用，那是最安全的。这个也是在中医创的一种方法。它跟我们现在疫苗是一模一样的这个原理，就是把这个毒、这个病毒弱化它，弱化它，好让身体可以抗胜，然后产生抗体，基本上同样的原理。对的啊。那这个方法啊，其实是经过了这个土耳其，然后17世纪的时候啊，经过俄罗斯、土耳其，再传到这个欧洲啊。那当时18世纪的时候，我们知道英国医生秦娜，他就发现几牛奶的这个女工啊，他们脸上都没有马脸啊，就说什么呢？就说这个牛痘跟我们这个天花啊，如果得了牛痘以后呢，他就有这个抗这个天花的这个免疫这个抗体了。然后在这个方法呢，再从欧洲经过这个澳门传到中国，就大概是1805年左右了。所以这个我们看整个这个医学史啊，中医跟西医其实是息息相关的。19世纪就已经存在了哦。是，那我们怎么说这个疫苗的性质啊？它类似于就是外邪呢？好，我们怎么说这个疫苗的性质啊？类似于外邪，我们从两个方面看这个东西啊。首先，我们看第一个疫苗的制作。这疫苗的制作啊，我们有传统的就是病毒灭活疫苗，这是传统的啊。然后还有一种叫病毒载体疫苗，那最新的就是 mRNA 这个疫苗啊。那这些疫苗最终是让我们身体啊产生这个新冠病毒的特征，然后让我们的身体产生相应的这个免疫啊，这是第一个啊。我们再看第二个啊，打了疫苗以后啊，我们的反应是怎么样子啊？如果局部的话啊，如果这个左手打了疫苗，局部可能疼痛啊、肿胀或者是发热啊，这是局部的。那全身的表现呢，可能会有发热、恶寒、肌肉酸痛、头痛啊、疲倦啊。有这些全身状态，我们看这个全身状态像什么呢？像一次的感冒，我们好像得了一次感冒。所以中医说啊，这个打疫苗啊，这个从中医的病因学角来说，它是跟这个外感啊是比较相像的。那我们这个表现啊，我们可以发现它的性质啊偏向于这个风热表现。郑博士，我们现在线上有一位观众哦，他发简讯问说，他打这个疫苗那个部位，这个皮肤红肿了，这个是不是过敏的反应？这个只是说可能他局部可能有炎症反应啊，这个是需要特别注意的啊。那还有哪一些人呢，或者是哪一种体质是需要特别多加注意的，尤其是在打疫苗之前或之后？好的，我们接下去说这些体质啊，应该说跟打了疫苗过后，这个身体产生这个疫苗的都没有关系啊，只不过说这些体质人可能要相对于注意一下，因为如果你不注意的话啊，你就会可能这个
反应不会那么大。我们有几个要特别注意的，偏热体质的，或者偏寒热体质的啊，或者是偏虚体质的啊，在上几个环节我们说到那个偏虚，如果免疫能力低下，比如睡眠睡不好啊，他可能对这个疫苗以后这个免疫的反应没那么好，所以这个是我们需要注意的啊。比如首先那个偏热或者是偏湿热体质的人啊，他可能打的疫苗是什么呢？我们刚才前面说了，这个疫苗啊，它的这个性质比较像这个风热，所以呢，可能打了疫苗以后，这个后面的表现啊，可能热的表现会更加明显一点啊。那如果是偏虚的话，可能打了疫苗以后，我们身体的反应啊，可能会偏低下，而影响了这个疫苗的产生疫苗的表现啊。这个就是这三类体质，我觉得需要特别注意一下。OK， 那郑博士在什么情况之下哦，这些人打了疫苗，比如说我是一个偏热的体质，我打了之后极度的不舒服，在什么情况之下我需要就医吗？好，我们是这样子啊，打了疫苗以后，一般打了疫苗以后，比如我上礼拜三晚上打了疫苗，然后接着两天呢就有低热，37.3到38度，然后全身肌肉酸痛啊非常不舒服。那我们说，其实这个打了疫苗反应啊，一般是一两天的事情啊，只要这一两天过后以后呢，你整个身体就回到正常。假设啊，这一两天这个所有的情况是反应啊，持续时间比较长。可能超过两天、三天、四天，那你就要找医生去就医了。或者说这些症状啊，表现很明显，比如一般人是38度，你出现39度或者怎么样子，那你就要就医了。OK， 要特别注意了，就是太过极端的状况之下。对，那我们回到这个偏热体质的一些朋友啊，如果他说他是偏热或者是湿热体质的话，在接种前他有没有一些什么注意事项呢？好的，那个我们首先说偏热或者是那个痰热体质的啊，在接种前的3-5天我个人觉得应该要什么呢？从饮食跟生活上要特别注意。首先饮食啊，我们要忌一些辛辣的啊，我们不要吃那么多辛辣的啊，吃辛辣的对这个疫苗肯定没有这个怎么说减低你这个啊，只不过是你忌食辛辣，还有温补的少吃一点，这样子打了疫苗以后呢，你这个热的反应啊，可能不会那么表现那么多啊，这是第一个啊。然后一样的啊，打疫苗前的2-3天一定要足够的睡眠，所以我建议呢，一定要早睡啊，晚上11点以前就要有这个足够的睡眠，因为我们刚才前面也讨论到，不足够的睡眠会导致你这个这个反应不好啊，可能一般你原来可以产生100%的疫苗，结果你睡得不好，你免疫力低下，可能产生70-80%，这个都有可能啊，这就是一个避免的事情。我一位朋友就这样子，他平时平均的睡眠时间是不超过4小时，他打了疫苗过后的确不良，非常不良的反应，这应该是身体有点虚。那讲到身体虚，如果是一些身体偏虚的体质，尤其是女生，比如说手脚冰冷啊，这样这一些人士在打疫苗之前需要注意一些什么东西？好，那个对于这个身体偏虚的人啊，我们也是说，其实有一类人是可能不适合打疫苗，就是免疫力特别低下的，因为怕他们打了以后啊，这个无法产生免疫。那我们说，我们建议啊，这个偏虚体质的人啊，在打疫苗的前5天啊，必须通过生活的作息啊，就是早睡早醒啊，有足够的睡眠，还要需要一些运动啊。有这个适量的运动，那每天要保持至少30分钟的运动啊。那饮食方面呢，也要让在自己很好的饮食啊，饮食要均衡，要营养搭配，这样子每天都精神饱满啊，这样就有足够的这个让自己的身体更加好的表现，然后再去打疫苗啊。这个是需要身体虚的人需要注意的事情，在1周以前就要做这个事情。那接种完之后哦，可能很多人会有一些所谓的副作用或者是不良反应啊。我们都知道说，如果有这些不良反应的话，那就多休息、多喝水、吃的比较清淡一些，要运动，还有放松自己的心情。当然，我们有看到有一点，郑博士可以建议大家做的是用常温水来擦身体。哎，为什么是擦身体而不是选择洗澡呢？郑博士？好的，好的。哎，这个我想我这是有体会，为什么啊这么说？因为前面的这个也说了，这个洗澡啊，这个都无所谓啊。为什么是这样啊？如果说你回到打了疫苗回到家以后有发热，然后你有恶寒，就是我们感冒的表现。其实你碰到水啊，你就非常怕这个水啊。你一碰到水，你觉得特别冷啊。当你碰到水特别冷的时候啊，那你就不要强迫自己去冲那个平时冲凉这样子啊，你可能用温水擦擦身体就行。那我们也说那个洗澡要特别注意，尤其是打针这个部位啊，
你必须洗完澡以后呢，如果你真洗澡的话，必须保持这个部位的干净，因为也避免这个打针的部位啊能出现什么一个炎症的反应。OK， 好，因为我们这个时间的关系哦，我们要介绍一个这个茶饮给观众朋友们。那在介绍茶饮之前呢，我们先提一下说这个如果刚才我请教这个博士的哈，就是如果不良反应一般短暂和轻微的，大家就可能要自行调理一下，注意一下。如果是持续，像博士说，如果你是持续连续几天都发了很高的高烧，那你就要及时去求医。那这边一样东西呢，是郑博士介绍我喝的，我在过去两个星期都在喝这个东西，这是我们的代茶饮，请博士给我们介绍一下。好的，代茶饮啊，我们就因为按照那个体质啊，我们今天介绍三款代茶饮啊。首先第一款呢是给那个偏热体质的啊，偏热体质的。那我们这个代茶饮这个名字叫什么呢？叫商和饮，就是以商业为主啊。和呢就包括两个和，一个就是薄荷叶，然后另外一个呢就是咱们的这个啊荷叶啊，两个和了。然后我们再加上这个淡竹叶，还有一个藿香叶啊，这个是给偏热体质的。再来就是如果是湿热体质的话呢？啊，湿热体质呢，我们就是像那个刚才那个我们韦斌说的啊，我这个介绍他喝的叫午夜饮、我喝的是这个，对，啊，午夜饮呢，除了这个五个叶子以外呢，我们还有这个生薏仁，还有白术，还有茯苓啊，就让身体啊，就是通过中医的模式啊，那、这个就是这个我们看看这个 PPT， 就是这个就是偏热体质的啊，对，然后我们就看午夜饮，午夜饮是专门给湿热体质的，这个是湿热的、okay. 对，是的，午夜就是薄荷叶、淡竹叶、桑叶、藿香叶、荷叶，是吧、这就是午夜，对对，五个不同的叶子，大家可以跟大家讲说这个味道不是最可口的，但是是 OK 的哈，为了抗议哈。另外一个呢就是偏虚体质的朋友应该喝些什么、好，偏虚体质的朋友啊，我建议一款呢，这个代茶饮叫屏风饮啊，就是绿屏风，就是屏风的意思，让自己避免受到这个外邪的侵袭啊。那咱们这个里头有什么呢啊，我们可以看一看啊，当然我们会用上这个生黄芪防风，然后再用上五月饮里面的这个生薏仁、茯苓还有白术啊，用于偏虚体质的这个人，我建议饮用这个代茶饮。医生女生来完月事之后呢，是可以喝这个属于偏虚体质的茶饮吗？啊，可以的。如果尤其是那个来完月经以后啊，觉得身体自己有一点疲倦，比较明显的，比如少气懒言啊，动一动就觉得很累啊，然后很多事情提不起劲啊，那我就建议可以喝这个我们说的这个玉屏屏风饮啊。好，那接下来这一章呢，请大家把它截图下来啊、就是这个煮法哦，又要备2000毫升的清水。把这所有的中药除了这个薄荷叶以外浸泡20分钟，大火煮滚，煮开了之后呢转为小火煮10分钟，那完全煮熟了之后，煮开了之后呢再放入这个薄荷叶煮3到5分钟，就是这么简单。好，对，那这个郑博士，其实这个茶饮这些茶饮呢，我们是建议一般的人士还没有感染病毒之前就应该要开始作为保健饮料，是吗？对的，是的，是的啊，就是在没有这个任何发病以前，我们作为这个保健药，您说的对的啊。如果发病以后，其实我们去按照中医的辨证论治，其他方法会有其他的方式去处这个代茶饮的方子。郑博士，这个茶饮是可以每一天喝吗？啊，每一天喝没问题，因为这个茶饮啊，首先它的剂量不是达到这个我们中药的治疗量，而且它是一个稀释过程，比如咱们可以用2升到3升，而且煮了喝完以后可以再煮多一遍，它不像中药那样。好，所以再一次啊，这个不是给大家，不是给重症，也不是给感染病毒的人喝的，这个是在还没有感染，就是希望不会感染哈，保健的这个情况下喝的，是非常谢谢郑博士今天跟我们的分享哦，希望郑博士在家里也要保重。好，谢谢您，谢谢郑博士。谢谢。是的，今天的节目真的非常有趣哦，除了接种之外，还有教大家怎么保健呢、待会儿3点钟的8860室呢也非常有趣，我们把时间交给小玉。 Hello， 小玉。
Hello, Pauline。 是的，那待会呢3点钟呢88.6时事呢将会有这个好声 Family 特辑哦。那我们将会有多位的艺人呢当视讯的嘉宾，当中就包括了 Gary、 叶俊成、王雪金、张栋梁、林家俊、陈科斌、陈彦辉、马嘉轩、阿尼和云妮，是不是很多呢？所以待会呢就可以一一的跟他们见面了。把时间交回给维宾还有 Pauline。 是，谢谢小玉。那记得要留守待会3点钟的88.6时事了。我们这里先休息一下，先不要走开，因为等一下呢我们有便当好菜谱的环节，会有 Vanessa 老师来教我们做2道很棒的料理哦。来到便当好菜谱的环节，那我们现在线上呢有 Vanessa 老师。 Hello Vanessa 老师。 Hello Vanessa 你好。我们听不到 Vanessa 讲话。 Hello Vanessa， 听到吗？应该很快就听到了。今天 Vanessa 老师呢要教我们做2道料理哦。 Vanessa 老师，哎，他可能再跟我们连线一下。是，那我们他现在连样子都不要看我们。我们刚刚有提到说，其实在接种疫苗之前的前后啊，吃其实挺重要的，是，对，一定要确保自己的这个饮食营养均衡，那也要摄取很充足的这个维生素，还有就是我们的这个蛋白质。嗯，因为我们这个一些技术上的问题，我们先再一次的欢迎 Vanessa 老师。喂 ，Vanessa 你好。Vanessa 老师出现了，但是我们还是听不到老师说话呢。是，好，那我们的这个Vanessa 老师今天教我们做的2道料理呢，是一个是这个核桃粥，另外是这个叫什么椒盐杏鲍菇，哇，应该是听起来很好吃的哦。是，因为刚才我们这个营养师啊，无论是营养师跟郑博士都有提到说，其实这个营养均衡啦，饮食在你这个去打疫苗前的一个星期，3-4天，对，到打完疫苗后的2个星期，对，都非常特别的注意。是，而且也有提到说，可能有一些人身体不舒服嘛，会有这个不良反应，所以要吃比较硬的食物啊，比较难。所以我们今天呢，就特别请 Vanessa 老师来教我们做这一道核桃粥。嗯哼，哎，听起来可能还有我们这个椒盐杏鲍菇的哦。我们再一次尝试连线一下 Vanessa 老师，看他有没有来到线上。喂 ，Vanessa 老师，我们现在电话连线一下 ，Vanessa 老师有在线上吗？听一下，哎，我们听听，哎，文林老师，你在线上吗？啊，这个是什么？啊，有，哎，来出现了哈，这就是没有办法人到现场的这个，对，这个对没有办法补救的东西。文森老师听到吗？我听到了，那我现在可以介绍一下那个吗？哎，对，那我们可能要麻烦你这个你那边的这个 speaker 啊，把这个声音降低一下哦，因为这个有回音哦。老师，我们先看一下哦，第一道这个核桃粥，到底要怎么，就是要准备一些什么材料呢 ？OK， 这个核桃粥非常简单哦，它的材料就是有印度香，好，番茄，是。喂 ，Vanessa 老师，你在那边的那个 speaker， 你要把你这个广音器的这个声量调低哦。OK OK， 那你现在听到了吗？我们听到哦，我们只是因为你这里有回音哦。哦，有回音，你等一下哈、哦。啊，那这样子好吗？哎，总之你的这个你的麦要远离你的 speaker 就对了哦。啊，这样子呢？可以可以。你尽量坐得远一点就没事哦。好，我们先看一下这个材料有什么嘞。好，那材料呢就有印度香米，有核桃，还有番薯。然后就把这些碎的食材，然后切块以后呢，洗干净，就可以了。听到我的声音吗？那做法呢，老师？它的做法就是，首先我们将这个印度香米洗干净，然后番薯切丁，然后那个核桃也洗干净，放入锅里面，然后就加入适量的水，就把它煮成粥就可以了。哦，这么简单吗？哦，这个就是我们连这个油都用了很少的油哦，也不用爆香些什么东西，就直接这样子哦，好容易，真的挺容易的，而且看起来蛮，而且非常健康。好，这个煮了就变成了核桃粥，哇，哎，很补哎，这个是，而且还有南瓜，是不是？我们就尽量从这个核桃的脂肪摄取它的脂肪，尽量不要加它的油哦，就是可
内摄取核桃的脂肪，所以就不需要另外加油了。嗯，好，老师，我们来看一下第二道料理哦，椒盐杏鲍菇所需要的材料有什么呢？对，第一就是有杏鲍菇，然后有大蒜、青葱，还有小辣椒，还有胡盐、碎的那个胡椒和棕榈油。然后这道的做法也非常简单。首先呢，我们就热锅以后不要放油哦，不要放油，然后就直接把这个切成丁的这个杏鲍菇放入锅里面翻炒它，主要就是要把这个杏鲍菇里面的水给它逼出来。哦，对，你逼出来以后呢，到时候我们吃的这个杏鲍菇它的口感会更好，而且更鲜美的味道。哦，这个时候才下油哦。哦 ，OK， 好。然后我们翻炒，一直到它的那个表面变成微金黄色以后，我们不用捞起来，我们就是放在锅旁边就好了。然后我们才这个时候，我们才放那个棕榈油下去，然后再把这个大蒜末那个青葱白色的部分，就是葱白和小辣椒放进去爆香它。就大概翻炒到它冒出香气以后呢，我们就可以下这个胡盐跟胡椒粉，然后再混合一起翻炒大概一分钟。哇，这个很棒，这个看起来这个非常开胃，应该要送饭应该很可口，或者是配这个核桃粥应该也可以一起吃。核桃粥很清淡嘛，对不对？是，哇，这两者混合在一起你应该很棒，营养又非常的丰富。所以这是接种后呢很适合大吃啦，如果说没有什么胃口的话，这个椒盐杏鲍菇就可以帮助就是开胃。所以呢，我们现在来重温一下今天文德斯老师教我们的这两道料理——核桃粥跟椒盐杏鲍菇，看一下它的做法是什么呢？说这两道料理哦，其中杏鲍菇的一些对我们身体有益的好处呢。那在家里呢，这段时间就可以自己尝试煮这个料理来吃一下。对，可以。我们看到它是这个可以保持这个营养均衡以外呢，还可以增强免疫力哦。非常重要，非常重要哈。非常谢谢 Vanessa 老师今天跟我们分享这两道料理。是的，谢谢你啊 ，Vanessa， 你在家要自己保重啊哈。哦，好，谢谢。好，谢谢。那Pauline， 我们常常会听老人家说哈，我们要照顾自己，要小心病从口入。对。可是呢，明天这个课题有点颠覆大家的另外一个想法。因为现在我们都把口给遮起来了，对不对？对对对。可是常常忽略一个地方。哪里呢？就是我们的眼睛。所以我们看我们现在主持活力加油站都戴着面罩，Pauline都戴着眼镜了，就是因为我们要小心这个病毒哦，不只是从我们的鼻腔、口腔进入。对。眼睛会不会感染新冠肺炎呢？对，尤其是一些特定人士，可能一些朋友是有戴隐形眼镜，常常会用手直接。接触到眼睛的这特别的高风险啊。是，如果大家有任何疑问的话呢，也可以把你的问题发送到我们的活力热线呢，明天统一会为大家就是来解答一下这个小新冠病毒啊，到底会不会从眼睛感染到我们的身体的。那我们就明天下午2点再见到。所以要呼吁大家记得一定要在家里要 stay home, stay safe, 那如果要外出的话记得戴上口罩还要勤洗手。明天见，拜拜。